欢迎收听煮茶品读，今天和您分享散文《你的坚持终将美好》。回望过去的一年，我们收获过，欣喜过，也跌倒过，迷茫过，但我们一直往前走，不停留。无论顺风顺水也好，逆水行舟也罢，请相信，你的坚持终将美好。又到岁末，这些话送给也许有些疲惫，但一直在坚持的你。再大的石头，也无法阻挡种子发芽、生根，最后成长为参天大树。也许不是所有的种子都能发芽，但只要播种了，就有发芽的机会。也许不是所有的花朵都会结果，但只要开花了，就有结果的希望。也许不是所有的付出都有回报，但若不付出，又何谈收获呢？生活的一大乐趣便是完成别人认为你无法做到的事。苏轼曾经说过，古之立大事者，不惟有超世之才，亦必有坚韧不拔之志。我们或许无法有出类拔萃的才能，但我们都可以有坚韧不拔的意志。已经努力了一年，也许现在的你有些累了，但每个人的人生都需要砥砺前行，无论何时都不要轻言放弃。请相信，你的坚持不会被辜负。如果时光可以倒流，很多人想做的只是过好当时的那一刻。当你想要放弃的时候，问问自己，是什么让你坚持到了现在？努力不是为了要感动自己，也不是为了要做给别人看，而是一种不达目的不放弃的信念，是为了对得起自己的心。不慌不乱，不紧不慢，只有把今天过好，才有底气去面对未来。一个人使劲踮起脚尖儿靠近太阳的时候，全世界都挡不住他的阳光。人们常说，念念不忘必有回响，只要信念一直在，就总有被回应的一天。比别人多一点努力，你就会多一点成绩；比别人多一点执着，你就会多一点机会；比别人多一点坚持，你就会多一点收获。昨天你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今天你是谁，以及明天你将成为谁。每逢年末，我们都会感慨时光如水，匆匆而逝。无论你正处在人生的哪个阶段，无论你已经走了多远的路，别忘了告诉自己，再坚持一下吧。请相信，总要有所坚持，时光的流逝才会少些遗憾。只要有所坚持，岁月的旅途就能充满期待。谢谢您的收听，如果您喜欢的话，请您关注我，也欢迎您到评论区留言。下期再会。